穿成修仙文女配。我刚一睁眼就捡到一条受伤的小狗蛇，本着守慢无的原则，立马跟他签订了契约。这1年来，我和我的新灵宠朝夕相处，日子过得十分惬意。却没想到系统姗姗来迟，一开口就给了我一个晴天霹雳。宿主，你的任务是祸乱天下，最后被男主一剑斩杀。话音刚落，系统突然发出尖锐的报名声。等等，宿主，你怎么把男主给契约了？下一秒，我的小狗蛇就无害地睁着乌溜溜的眼睛，哼哼唧唧地将脑袋凑过来，像往常一样求摸摸。我满脸迷茫地在脑海里问系统，哪里有男主？这里只有我和我的乖乖小狗蛇啊！系统崩溃嘶吼，就是这条蛇，它就是男主啊！我随意将小狗蛇提溜起来，看着它乖乖被我捏着，还把脑袋搭在我手背上蹭来蹭去，尾巴摇得飞快的模样，实在无法将它与传闻中的男主联系在一起。系统的尖叫声更响了。我的清冷正道男主怎么被调成狗了？其实小狗蛇这个称呼，就是因为它的性格太像小狗了。刚遇到它时，它浑身是伤，却依旧凶巴巴地盯着我，而我那时刚穿越过来，倒霉地穿成了一个作恶多端的魔女。原主滥杀无辜，最终修炼走火入魔，意外身死，我才得以穿进她的身体里。初到修仙界的我本满心好奇，可人们看到我都避之不及，只有这条漂亮的小蛇愿意理我。秉持着灵兽守慢无的原则，我火速把它捡回了家。从一开始的不给碰，勉强吃我喂的食物，到后来趴在门口等我回家，享受我的抚摸，再到钻进我的衣领睡觉，短短15天，我们就成功签订了契约。这1年来，我一直庆幸自己捡到了这么可爱的灵宠，可系统的话让我的天彻底塌了。我仍不敢置信地问系统，有没有可能是你搞错了？系统斩钉截铁，不可能，我怎么会搞错？如果你不相信，只有一个办法能证明。作为恶毒魔女，你的第一个任务是打男主1巴掌。现在你打这条蛇1巴掌，若任务完成，就证明他是男主。说话间，毫无所知的小狗蛇已经挣脱我的手掌，轻车熟路地往我领口钻。我只好又把它提溜出来，一脸凝重地轻轻拍了下它的脑袋。可它不仅不生气，还整条蛇粘上来缠住我的手腕。任务成功的提示音也没有响起，我松了口气。看吧，我的小狗蛇怎么可能是男主？系统沉吟2秒，你打得太轻了，不算，再用力一点。我无奈，只好再次扬起手，对着正欢快蹭人的小蛇狠狠拍了一掌。小狗蛇眼冒金星地晃了晃，漆黑的眼瞳里满是疑惑和委屈，默默把自己团成一团，像是在反省自己的错误。我急忙轻轻摸它的脑袋安抚，不过3秒，它就又哼哼唧唧地趴回我腿上，尾巴重新摇了起来。紧接着，系统的提示音如期而至，第一个任务成功。这下天真的彻底塌了。毕竟这1年来，小狗蛇从没在我面前化成过人，我从未将这条粘人的灵宠与传闻中清冷孤高的仙门剑尊联系在一起。我战战兢兢地问系统，那男主是谁？系统也生无可恋道，裴度。我瞬间惊叫，裴度，仙门排行第1的剑尊。系统疑惑，怎么你知道他？我当然知道，魔族与仙门势不两立。作为魔族人，裴度的名号可谓无人不知，无人不晓。更让我心头一震的是，1年前我刚捡回小狗蛇没几天，圣云宗的弟子就曾满世界寻人，崩溃的到处问哪个绵崽子把我们剑宗捡走了。可那时我刚穿到修仙世界，懵懂无知，压根没把这件事放在心上。如今想来，所有线索都对上了，怪不得我的小狗蛇有时候会莫名失踪一段时间。我原以为他只是贪玩跑出去，没想到他竟是要变回剑尊处理宗门事务。我欲哭无泪地问系统，那怎么办？这会影响我做任务吗？系统猛翻资料，语气崩溃，不知道啊，主神也没叫这个情况啊。不过只要你能走完炮灰剧情，最后成功被裴度斩杀，应该就能完成任务吧。第一个任务只是练手，没过多久，系统就发布了难度更大的第2个任务，去偷仙门的镇宗之宝。我瞬间震惊，仙门守卫森严，还有那么多修士把守，我怎么可能成功？系统连忙安慰，他们最厉害的剑尊裴度，现在还在你身边当灵宠呢，以你魔女的实力，解决剩下的弟子绰绰有余。我一想也对，便按系统所说，等到晚上悄悄起身，利用法阵悄悄传送到了圣云宗。一路上，我小心翼翼躲开打瞌睡的弟子，凭借法术成功潜入存放镇宗之宝的阁楼。我神色一喜，当即朝镇宗之宝走去。可就在指尖即将碰到宝物的瞬间，上面封印的强大威压骤然袭来，极具压迫感的剑意毫无差别地向我猛攻。我立马抬手抵挡，却还是慢了一步，那道剑意狠狠贯穿我的肩膀。与此同时，空中响起了刺耳的警报声。我捂着流血的肩膀，迅速将镇宗之宝揣进兜里，咬牙打算突围。听到警报的修士们纷纷朝阁楼赶来，很快就将我团团包围。我大致查探了一下他们的实力，
心中一松，他们的修为都比不过我，完全有机会杀出去。交战两波后，修士们也意识到了是我的对手，为首的蓝头弟子急得大喊：“愣着干什么？快去叫刘长老来！”刘长老他还在闭关。那王长老呢？王长老外出采药还没回来。蓝袍弟子彻底没了辙，被逼无奈下，只好咬牙道：“那去请剑尊来，快就说镇宗之宝快要被魔族的人抢走了。”另一名弟子却欲哭无泪道：“剑尊他今晚也不在宗门。”蓝袍弟子眼前一黑，剑尊又去哪了？不知道啊，剑尊的行踪向来琢磨不透。听完他们的对话，我不禁露出一个魔族专属的邪恶笑容，一掌将蓝袍弟子击飞，不想再多做纠缠。话费已经了，只就在我转身要走的瞬间，熟悉的强大威压突然笼罩全场，几乎压得我无法动弹，肩膀上的伤口也传来阵阵剧痛，身后的蓝袍弟子瞬间喜出望外。太好了，剑尊来了，你这个魔女这次必死无疑。裴度来了，我心头一沉，他明明在我床上睡得好好的，怎么会突然醒过来？好在我事先易了容，戴了面罩，就算裴度看到我，应该也认不出我的身份。眼见跑不了，我只好站在原地静观其变。可等了许久，裴度都没往我这边看一眼，仿佛我只是一个无关紧要的蝼蚁。肩膀上的伤口还在流血，我听到有弟子恭恭敬敬地问他：“剑尊，这个魔女要如何处置？”裴度一身白衣，身形如松，神色清冷淡漠，不近人情。任谁也想不到，这个高高在上的剑尊，就在几个时辰前还化作小蛇缠在我身上撒娇。魔女。裴度深凉如血的嗓音响起，他始终没有朝我这个方向看一眼，只是随意摆了摆手，淡漠地做出宣判。杀了便是。蓝袍弟子连忙道了声是，举剑朝我走来。我虽被裴度的威压困在原地动弹不得，但也能看出这个蓝袍弟子的实力根本不足以杀我。他显然也意识到了这一点，走了2步又尴尬地回头，还请剑尊亲自出手。裴度似乎急着离开，闻言又被迫停下脚步，眉头不耐烦地蹙起。他背对着我，随意一抬手，本命剑便应声而出，在他的指令下，带着冰冷的剑意直直向我射来。那剑意凌厉刺骨，宛如他的人一般，仿佛能将周遭的空气都冻住。我吓得急忙喊系统：“救命啊！系统！”系统连忙回应：“请宿主稍等，本系统正在查询对方武器的威胁度，正在查询中，威胁度为0，防御系统启动失败。”我满脸问号，我彻底服了。还威胁度为0，你家宿主马上就要被剑杀了。可还没等我再多说一句，裴度的青霜剑就以迅雷不及掩耳之势飞到了我面前。滔天剑意之下，我吓得紧紧闭上了眼睛，等着死亡降临。可1秒、2秒、3秒过去，什么都没发生，只有指尖被什么东西轻轻碰了一下。我疑惑地睁开眼，就看到裴度的本命剑正悬浮在我腰前，用剑柄那一端小心翼翼地蹭着我的手，模样亲昵又温顺。我再次愣住。见我不理他，青霜剑有些焦躁地晃了晃，还一个劲地往我怀里钻。可很快他就发现了我肩膀上的伤口，于是，在众弟子的注视下，青霜剑开始尖锐地嗡鸣着，围着我不停转圈，神色急切。众人看到这一幕，全都呆愣在原地，眼神像见了鬼一样。要知道，他们家剑尊的青霜剑当年可是一剑开万山。裴度也很快注意到了本命剑的异常，他眉头皱得更紧，眼底的不耐烦更甚，终于第一次朝我这个方向看了过来。四目相对的瞬间，空气仿佛都静止了。蓝袍弟子见状，连忙急声道：“请剑尊尽快斩杀魔女，此人作恶多端，断不可留。”与此同时，青霜剑又急匆匆飞回裴度面前，剑尖先是指向我的伤口，又愤怒地指向裴度。嗡鸣声变得更大，虽不会说话，可那急切又愤怒的模样，让我莫名觉得他在骂裴度。就这样，在众弟子期待的目光中，这位素来无情的剑尊沉默了许久，终于竭力维持着脸上的冷淡，一本正经地开口：“但话又说回来，此事尚有蹊跷，本尊要再细细审问一番。”说完，裴度不顾众弟子的诧异，直接将我带回了他的寝殿。一进门，他就拿出最好的伤药，示意我露出肩膀上的伤口。虽然早在系统的提示下，我就已经知道小狗蛇就是裴度，但他既然没主动戳破，我也只好装糊涂，假装不知道这件事。系统在我脑海里急忙提醒道：“宿主，记得维持好你恶毒魔女的人设啊。”我没忍住反问：“早在我捡到小狗蛇，天天对它好的时候，这个人设就已经崩得彻彻底底了吧？”系统无奈地叹口气：“哎，主神也没预料到这种情况，事已至此，你就尽量在裴度面前装样子吧。”好吧，我深吸一口气，1秒切换回魔女的姿态，对着裴度阴阳怪气道：“高高在上的剑尊可真是好心啊，竟然还会给我这个魔族人上药。”裴度拿着药的手一顿，面对我的讽刺，他那张淡漠的脸上竟划过一丝无措，干巴巴的开口：“你的伤。”我直接抬手将药拍开，语气尖锐：“造假惺惺了，我的伤还不是被你的剑气弄的。”裴度抿紧嘴唇，睫毛慌乱的颤了颤，语气带着歉意：“抱歉，
镇宗之宝上的剑气确实是我布下的，此事是我不对，你的伤不能再拖了，必须尽快上药包扎。闻言，我悄悄睁大了眼睛，看来这伤比我想象中更严重，保命要紧。我立马摆出一副大发慈悲的模样，勉强道：“行吧，看在你态度还算诚恳的份上，允许你给我上药。”我将衣衫半退，露出肩膀上的伤口，身前人的呼吸瞬间停滞了一瞬，紧接着他就小心翼翼地拿起药，轻轻给我涂抹。他的视线紧紧粘在我的肌肤上，偶尔指尖碰到我的肩膀，会带来一片滚烫的热意，让我莫名有些不自在。虽说他变成小狗蛇的时候，早就随意钻进过我的衣领，可在他化成人形的模样下，露出大片皮肤还是第一次。我耳间悄悄泛红，却还是强装凶狠的恶狠狠道：“再看就把你眼睛挖出来。”系统在脑海里忍不住夸赞：“宿主，你这演的也太像了。”我骄傲地回他：“那当然，我穿书前可是演员，演技这一块绝对权威。”包扎完毕，我重新拢好衣服，抬了抬下巴，故作傲慢道：“好了，你可以出去了。”裴度一瞬不顺地盯着我，声音沙哑：“好，那你好好休息。”说完，他就端着药碗，老老实实地转身出去了。折腾了一整晚，我早已疲惫不堪，打了个哈欠，困意席卷而来，倒头就睡了过去。半夜，我感觉到有什么滑腻冰凉的东西爬到了床上，睁眼一看，是小狗蛇，它用脑袋轻轻碰了碰我包扎好的伤口，尾巴还焦躁地摆来摆去，像是在担心我。我脑子还没完全清醒，下意识地将它抓过来，揣进了被窝里。小狗蛇慢慢钻进被窝，整个身体圈住我的腰，圈了一会儿还是不安，最后索性从我的上衣衣摆处爬进去，哼哼唧唧地将自己的身体紧贴着我的肌肤，这才稍稍安下心来。第二天清晨，我闭着眼睛，下意识地朝身边的热源靠了靠，而那热源竟伸出一只手，自然地将我揽进了怀里。我瞬间察觉不对，猛地睁开眼，被窝里的小狗蛇不见了，取而代之的是本应在客房休息的裴度，他似乎还没意识到自己变回了人形，正大喇喇地躺在我身边，手掌熟练地圈着我的腰，常年握剑的手上带着粗糙的剪子，轻轻摩挲着我腰间的肌肤。我微微一动，他也瞬间睁开了眼睛，四目相对，空气再次陷入了沉默。沉默了3秒后，我猛地扯过被子裹住自己，目生控诉：“登徒子！”裴度迷茫了一瞬，很快就反应过来眼前的处境，脸上闪过一丝慌乱。面对他，我只好继续扮演恶毒魔女，语气尖锐：“你怎么会在我房间？我就说你们要好些。还有我的小蛇去哪里了？”裴度勉强镇定下来：“昨晚我不小心走错了房间，我没见过你的蛇。”我冷笑一声：“没见过他，昨晚明明还在我被子里，现在怎么换成了你？不知道的还以为你就是我的小狗蛇呢。”裴度听到这话，急声否认：“不是我。”我微微挑眉，有些疑惑他为何会这般急切的否认。裴度垂眸，眼底闪过一丝与小狗蛇如出一辙的委屈：“你可以讨厌我，但我跟你的小狗蛇没关系，你不要讨厌它。”我心中了然，尽管我易容又戴了面罩，裴度还是认出我了。被裴度关在寝殿的这段日子，他对我几乎是百依百顺，无论我提出什么要求，他都会答应。我的任务也因此进展得异常顺利。可没过多久，系统就开始苦恼起来。虽然前面的任务都顺利完成了，但最终任务是让裴度亲手杀了我，为民除害。我看着对我温柔备至的裴度，心里不禁犯嘀咕：到了那一天，他真的会下手吗？还没等我烦恼多久，完成最终任务的时机就悄然降临了。这天我正睡得沉，忽然被殿外的嘈杂声吵醒。我疑惑地站起身，悄悄扒着门缝朝外看去，圣云宗坐落于灵气缥缈的山顶。此刻，一众弟子正齐齐死飞在大殿门口，异口同声地喊道：“剑尊那魔女竟是祸乱苍生的离枝，请尊上为民除害。”为首的是一位仙尊，看模样应该是刚出关的刘长老。刘长老站在殿前，一件件细数着我的罪行。魔女离枝靠杀人为乐，修炼旁门左道，以人的精气为食。今日此妖女必除不可。而裴度独自站在众人的对立面，沉默地望着大殿门口，周身风声烈烈。我心里清楚，他们说的都是实话。刚穿到这个魔女身上时，周遭鲜血淋漓，死伤无数。我一个普通的现代人，从没见过这般惨烈的场面，当场就干呕了半天，整整3天3夜没睡好。那时我就知道，既然穿到了他的身体里，就必须继承他的因果。这一天迟早会来。系统在我脑海里小声道：“宿主消息是我放出去的，只有这样才能更快推进最终任务。不过你放心，等任务完成后，我会给你换一具全新的身体，让你重新开始回去。”我深吸一口气，推开房门走了出去。我脚步刚迈进去，脚底就瞬间蔓延开纹路复杂的金光，那金光灼热刺眼，几乎要将我的皮肤灼伤。裴度猛地回头，朝我厉声喊道：“回去！”我下意识的想听从他的话，转身往房间里钻，可刘长老却扬声道：“剑尊被魔女迷惑了，神智快，把剑尊带走，不能让他继续错下去了。”我刚要收回的脚步顿住了我这个魔女的身份，继续待在裴度身边只会连累他，把他也拉下水。我忍着金光带来的灼伤之痛，又往前迈了2步，下一秒，仙门的上古封魔阵彻底开。
金光疯狂涌入我的体内，像是要将我的五脏六腑都侵蚀殆尽，那种痛苦堪比被泼了一身硫酸。裴度狠狠皱起眉，身形一闪就朝我飞来，我急忙召唤出鞭子，在他面前挥出一鞭，地上瞬间出现一道巨大的裂痕，停站在我们中间。裴度被迫停下脚步，眼底满是焦急。封魔大阵将我牢牢锁在原地，再这样下去，我只会被大阵耗死。可我的任务是死在裴度剑下，于是我用尽全身修为，奋力劈开锁住我的金色锁链，转身就往魔域的方向逃去。尽管身上痛得快要晕厥，我还是强撑着维持魔女人设，猖狂地喊道：“区区阵法也想伤我？”同时，我悄悄传音给裴度，来魔域找我。听到这句话，裴度那双灰败的眼睛瞬间又亮了起来。我逃到魔域，靠在一棵漆黑的树干上，刚休息没多久，不到1炷香的时间，裴度就赶来了。他见到我，二话不说就将自己的修为渡到我体内，试图将我体内的金光逼出来，缓解我的痛苦。我痛的身体都麻木了，轻声对他说：“裴度，我是魔女，你不该救我的。”裴度的眼睫微微颤抖，手上的动作却没有停下，语速飞快地说：“但我知道你不是原来的魔女。”系统在我脑海里震惊地喊道：“不是吧？他怎么连这个都猜到了？”裴度继续道：“你连手上沾上一点血都会恶心的吸很久，怎么可能是那个嗜杀成性的李治呢？”我没忍住问他：“万一这些都是我装的呢？”裴度轻轻摇摇头，眼神坚定：“我相信你。”他的声音带着恳求：“你再坚持一下，我听一定会找到办法治好你。到时候我们找个谁也不认识的地方，安稳过日子。”我轻轻打断了他的话，语气平静却坚定：“裴度，我叫你来，不是让你救我，是想让你杀了我。”什么意思啊？裴度的动作一顿，满脸不解。我无力地靠在他怀里，听着他剧烈的心跳，缓缓说道：“为了从封魔阵里逃出来，我的修为已经全废了，活不了多久了。而且体内的金光还在不停折磨我，那种痛苦，生不如死。求你杀了我吧！”裴度瞬间慌了，紧紧将我箍在怀里，声音带着哽咽：“不要，你再坚持一下，我一定会找到医治你的办法，一定。”我轻轻叹了口气，轻声喊道：“青霜剑。”下一秒，他的本命剑就听到了我的呼唤，兴奋地窜了出来，一无所知地飘到我面前，亲密地蹭着我的脸颊，依旧是那副温顺的模样。身体的痛苦已经让我忍无可忍，我用尽最后一丝力气，迅速握住青霜剑。他似乎还不知道接下来要发生什么，乖乖地被我握在手里。然后我反手狠狠将剑刺向自己的心口，一切都发生在一瞬间。离职。裴度发出一声撕心裂肺的嘶吼，眼眶瞬间泛红，甚至淌出了血泪。青霜剑在我心口剧烈的嗡鸣起来，声音痛苦又哀伤，仿佛在为我哀鸣。我咬破舌尖，逼出心头血，抬手按住裴度的脸颊，吻了上去，将心头血渡到他口中。我撑着最后一口气，对着他笑了笑：“好啦，契约解除，小狗蛇，你自由了。”闭上眼睛的前一秒，我看到众仙门的修士终于赶到了魔域，于是他们看到的就是这样一幅场景。我心口插着裴度的本命剑，已经没了气息。裴度跪伏在地上，发丝垂落在脸侧，怔怔地抱着我逐渐冰凉的身体。多亏剑尊，魔女已除，剑尊神武。刘长老满意地捋着胡子，赞叹道：“不错，裴剑尊这次做得非常好，斩杀魔女，为民除害，大功一件。”与此同时，系统欢快的提示音也在我脑海里响起。第一名，恭喜宿主，最终任务成功。不知过了多久，我再次睁开眼睛，才发现修仙世界已经过去了整整100年。我想起自己在原来的世界，因为没日没夜的拍戏，最终猝死，是系统给了我一次重生的机会。他给了我一具凡人的身体，还有足够的银钱，让我留在了这个书里的世界。我有些担忧的问系统：“修仙世界这么乱，会不会不安全？”系统欢快的回应道：“现在很安全了。仙门和魔族已经宣布停战了，百姓再也不会遭受战争的迫害了。”我有些惊讶，他们竟然会停战？系统笑着说：“等你出去走走就知道了。”于是我在一个偏僻却悠闲的小镇定居下来，还养了一条普普通通的小蛇，格外珍惜这得来不易的平静生活。小镇上经常有过往的行人休息，甚至还有魔族人出没，可他们大摇大摆地走在街上，百姓们却丝毫没有惊慌。你们不害怕魔族人吗？那人摆摆手，笑着说：“魔族也分好魔和坏魔，只要不随便伤人，就都是好人。”我心里满是疑惑，正想再问些什么，路过一家茶馆时，
刚好听到说书人在讲仙门和魔族的故事，便当即走了进去，打算仔细听听。说书人拍着醒目，缓缓讲道：这仙魔两族能停战，多亏了裴度剑尊这100年来的努力。魔族答应不再随意伤人，凡是伤人性命的魔都会被处以重罚。猝不及防听到裴度这个名字，我微微一愣，轻声呢喃：裴度。说书人见我专注，笑着继续说道：说起裴度剑尊，100年前仙门围剿作恶魔女，便是他亲手斩杀，为民除害。只是那一战，剑尊重伤，道心破碎，50年未再握剑，重铸道心整整981次，每一次都如闯鬼门关。听着说书人的描述，我心里满是愧疚和心虚。若没有系统的任务，我和裴度或许会成为很好的朋友。我正想再问些什么，没那么容易，是981次。哦，那可能是我记错了。哎，客官你怎么记得这么清楚？我听到这个声音，心头一震，恍然回头，身体微僵，猛地回头，撞进一双布满血丝的眼眸里。我心底泛起惊涛骇浪，想要逃离，可最后还是尴尬的扬扬手，若无其事道：嗨，好久不见啊，裴度。路人凑过来问：芝芝，你认识？我支支吾吾：哦，我一个朋友。裴度看着我，一字一顿道：朋友。他缓缓笑起来，仿佛真的只是与旧时的朋友重逢。这么久没见，不请我去你家里坐坐吗？我最后还是将他带回了家。一回家，我养了一段时日的小蛇就朝我爬过来，亲昵地趴在我的肩膀上，我便笑着摸摸它，接着就发现周围的温度好像忽然下降了。裴度在我身后悠悠问：他是谁？语气几乎咬牙切齿。你又有新的蛇了。蛇察觉到危险，从我肩膀上滑下去，火速溜走了。裴度冷笑一声：遇到危险就跑，他也不过如此。其实有很多事情想问他，关于道心，关于魔族，可惜现在天色太晚，我思绪也乱糟糟的，最后只说：太晚了，先睡觉吧，你睡旁边的客房。晚上我睡在床上，感觉到熟悉冰冷的气息钻进被子里，我以为是新养的小蛇来了，便大方的将被子分他一半。睡梦中，小蛇似乎变得越来越大，他张嘴，略带委屈的嗓音传来：明明说好不会不要我。第二天我是被憋醒的，有一种被蟒蛇缠绕般的窒息感。裴度，你怎么又在我床上？抱歉，我昨晚不舒服，好像只有靠近你时才能缓解。听到他说不舒服，我也顾不上追究了，忙问：啊，为什么不舒服？他摇摇头：没事，老毛病了。我有些着急：是因为道心破碎留下的后遗症，那有什么办法能解决吗？双修，芝芝，跟我双修。虽然我本质上是一个现代人，但我还是很清楚双修意味着什么。我惊到耳朵都红了。可我现在只是个凡人。没关系，他在我耳边轻声蛊惑道：不影响的，而且它是双赢的存在，你能从中开始修炼，而我也能修炼得更快。我呐呐道：但是我们这关系……裴度了然。哦，好朋友是吧？他便眼尾垂下，恳求道：好朋友，求你帮帮我。这下不仅是耳朵，我连带着脸也红了。裴度看我犹豫，想了想，下一秒，面前的人消失，只留一堆衣袍散落在地上，然后衣袍堆里水灵灵探出来一个蛇脑袋。熟悉的小狗蛇又回来了，小狗蛇爬到我手臂上，哼哼唧唧的拿脑袋蹭我，尾巴乖顺的缠上我的手腕，一双乌黑的眼瞳里满是乞求。我人还没反应过来，手就已经忍不住摸上去了。他传音给我：芝芝，求你了。我面对小狗蛇，根本狠不下心说出拒绝的话，等反应过来时，嘴上已经答应了。我震惊：裴度，你犯规！小狗蛇尾巴瞬间摇得欢快，熟练地往我领口钻，然后又探出头来亲亲我的下巴。其实都是以前很日常的互动，可只要一想到小狗蛇就是即将跟我双修的裴度，我就有些不自然起来。吃完饭，裴度化成人形，抓住我的手腕：芝芝，我们开始吧。我再次震惊，现在还是白天。裴度一脸自然道：修炼是不分白天和黑夜的。我不禁心里赞叹，不愧是最强剑修，修炼得太勤奋了。然而到了床上，我才发现自己大错特错，终于明白了那句不分白天和黑夜是什么意思。而且我忽视了一个最严重的问题，蛇的生理构造跟人是不一样的，而我还只是凡人之躯。温暖的床榻上，裴度冰冷的体温也渐渐灼烫起来，我能感觉到四周的灵气源源不断的进入我体内。一开始还觉得浑身都很轻盈，可不知过了多久，灵气还在疯狂涌入。渐渐的，我有些受不住，哭着摇头：不要了。好称裴度。裴度慢条斯理地将我抱进怀里，眼瞳因为兴奋变成了金黄色的树瞳，嘴上却还一本正经地哄：芝芝好厉害，乖，还能再吃点。后来我的生活依旧过得平淡安稳，
只是多了个修炼，而裴度也顺理成章的跟我住在一起。这段时间里，他会开心的给我做饭、打扫房间，并且不开心的帮我喂小蛇，几乎承担了所有家务，美其名曰交住宿费。又一天，我买了自己爱吃的菜，在回家的路上碰到街坊邻居，邻居笑着道：“离枝姑娘，你跟你夫君的感情真好啊。”我脚步一顿，夫君。邻居注意到我的表情，疑惑道：“对啊，你们不是夫妻吗？我见识的人多，就没看走眼过。你看你夫君的时候，眼里的爱都要溢出来了。”闻言，我红着脸，下意识反驳：“我什么时候这么看他了？”我想证明一下自己，却忽然发现根本无从证明。跟裴度重逢这么久以来，我第一次认真反思我们之间的关系。一起吃饭，一起睡觉，一起修炼。虽然名义上是双修，但我们其实已经把夫妻间会干的事都干了一遍。等我意识到的时候，裴度已经入侵到我生活中的方方面面，甚至我也早习惯了他的存在，不自觉依赖他，跟他在一起相处，真的非常开心自在。我惊疑不定的想，我喜欢裴度。喜欢这个词出现在我脑海里时，我的心跳都不自觉快起来。变成小狗蛇撒娇的他，给我做饭的他，夜里哄我修炼的他，一件件事轮番浮现在脑海里。如果能跟他一直这么过下去，我竟觉得也还不错。那裴度呢？裴度喜不喜欢我？邻居的话在我心底掀起惊涛骇浪，我匆忙跟他告别，迫不及待的想回家找裴度。现在的年轻小夫妻可真容易害羞啊。回到家后，裴度熟练的接过我手里的袋子。芝芝，今晚吃什么菜？他俯身，清冽的气息缓缓包围我，在我耳边轻笑。芝芝，你耳朵怎么这么红？我恼羞成怒的推开裴度，你先不许跟我讲话。晚上，我吃完饭，躺在床上，终于下定决心，明天我要去集市上买礼物，然后去跟裴度表白。于是第二天一大早，我便瞒着裴度，悄悄去了集市。集市上的东西琳琅满目，挑花了眼。我思来想去，打算给他绣一个荷包，可惜我不会女工，只能请教店铺的老板。老板也很耐心，他一步步细心的教我，最后终于绣好，只是上面的图案歪歪扭扭的。天色快黑了，我心情愉悦的往回走，然而走着走着，就发现四周有些太安静了，路旁的很多摊贩也已经回家。昏暗的街道上只能听到一两声蝉鸣，我不禁加快了回家的脚步。然而刚一拐弯，一道身影就从背后附上来，夜色深凉，他伏在我耳边，熟悉的冰冷气息宛如蛇信子舔舐而过。我听到裴度绝望压抑到近乎死寂的声音：“去哪了？又不要我了是吗？”他紧紧抓住我的手腕，周身气息不稳。为什么要走？我到底哪里做的还不够好？还有不满意的地方？我彻底懵了，本来只是想偷偷准备告白的礼物，裴度怎么反应这么大？不管了，我的表白大计不能被打断。于是我转身，直接将我绣的歪歪扭扭的荷包塞到他手里，又鼓起勇气，迅速踮脚亲了一下他的脸颊，眼睛亮亮的看向他。裴度，我喜欢你，这是我亲手给你做的礼物。话音一落，裴度的声音戛然而止，良久，他微哑的嗓音响起：“你今天是去给我绣荷包了？”“对啊，不过绣了很久都没绣好看，希望你别嫌弃。”还没说完，裴度便垂眸直接吻上我的唇，撬开牙关，攻城略齿，仿佛要将这百年来的痛苦与思念都倾泻出来。耳边是他急促不稳的喘息，我耳朵不禁又红了，但还是抬起手臂环上他的脖子，回吻过去。不知过了多久，快缺氧的时候，裴度终于放开我，捧着我的脸珍重道：“喜欢这个荷包，喜欢上面的图案，也喜欢你。”后来我偶然撞见裴度在偷偷上药，凑近一看，他的胳膊上全是用剑划伤留下的伤疤。然而下一秒，那些伤疤就在我眼前消失，手臂重新变得光滑。我有些着急地拽住他：“伤疤怎么来的？为什么要用法术遮掩？”在我的急声追问下，裴度终于说出实情。道心重铸的那981次，每一次都太痛苦，识海崩塌重建会不自觉的让他想起我在他面前自戕的场景，几乎成了他的梦魇。忍受不住时，便往手臂上划一刀，来转移识海里的痛苦。我静静听完，最后将系统和任务的事情告诉了他。说完，我战战兢兢地等待着他的回答，却猝不及防被揽进清冷的怀抱里。裴度像抱小孩那样抱着我，问：“所以，在我寝殿的那段时间，你说讨厌我，都是假的。”然后唇角就被亲了一下。他又问：“你说要跟我解除契约，不是不要我，只是怕我因此受粉饰。”我继续点头，他便又亲我一下，一直到最后，我彻底被亲懵了。听到裴度埋在我颈窝，庆幸道：“太好了，你没有不要我。”他缠着我，一叠声的唤：“芝，青青，我爱你。”